另外，在义丰国小今年举办44周年校庆，除了讲校运会以外，伊嘛加着这社区庙宇办理这神童嘉年华会，大约是有60尊的这神童贺甲扫甲顶顶的顶头，伫这校园游行了境。而这几个校园啊，是充满着高高的这庙会到这气氛。嘛，这义丰国小是有甲别人无同款的校庆庆祝方式。国小校庆嘉年华会，请了60尊的神童贺甲、扫甲顶顶的顶头，在校园游行了境。这时，着家长会长、甲环社团长共同策划，加着附近的庙宇、圣贤宫、复兴宫、一个龙车宫顶顶幼庙共同来举办。活动的场所就设在银行国小边啊，佮布置了一只大型的黄色母鸭，穿着一顶这黄色小鸭，是真受着小朋友一个家长的介意。大家都来翕相做纪念。今年就是咱永丰国小吼44周年庆啦吼，啊，咱就为了配合这村庄的热闹啦吼，啊，佮加上地方的这文化吼，啊，就干办一个这个圆游会，啊，邀请咱附近各游乡的神童吼，啊，大家来共同参与，啊，后咱甲台面上照一个12生肖，这12生肖俺毋捌出来行过，12生肖，啊，佮一个黄色小鸭，吼，啊，甲咱迄个增加一咱的光彩，啊，替下吼，甲咱校园较热闹的安尼啊。乡长点的上是真学得英雄国小，会当加着社区营造着学校的特色。这一次的校庆配合着庙会神童顶头来游行，是真有特色，也阁真有意义。我们这次就着咱永丰国小校庆44周年庆呢，啊，伊来办这活动呢，应该非常的有意义啦吼。不但是神童吼，啊，来咱参加咱校庆。而且呢，伊嘛阁做真侪特色啦吼，啊，台面上这物件，啊，甚至呢，做一个黄色小鸭吼，啊，增加一些喜气吼。这么多超大尊的神尊，一下做回来了，进校园，真正是真壮观。义丰国小今年举办校庆嘉年华会，包括校运会以外，阁加下社区庙宇来办理着神童了境，让小朋友亲身体验着台湾寺庙文化。一旦公司过了一个跟别人不同款的校庆运动会方式，就是大清凉复兴报道。